Hello，大家好，这里是毛怪先生。今天我们继续制作建筑动画，Building Animation。之前呢做了两个建筑动画里面的特效，一个是焊接工人的焊接效果，还有一个呢是木桩敲击墙面的一个小的特效。今天呢我们继续制作 The Third Effects 在 Spline 里面制作特效动画第三个建筑动画里面的特效。今天这个特效呢是一个非常常用的特效，在建筑动画里面经常用到。它是用在什么地方的呢？就是看这几个素材，今天准备就用这五个小素材制作一个特效啊。它是一个建筑完成，或者呢是建筑刚开始，或者是比如说建筑升级切换之类，它有一个小的烟雾，类似于一个小的爆炸效果啊，就是这样一个东西，非常常用啊，非常常用。好，我们现在使用的呢就是事先准备好的几个素材。基本都是原图啊，基本都是游戏里面要使用的原图啊。看在 root 下面，我先创建一个骨骼，这个骨骼呢要把这几个素材放到一起。好，Ctrl P 直接 P 绑定到这根骨骼下。然后呢，在这里面我们 What this？ 这是啥？唉，为什么老自动蹦出这个东西？我们要在这里呢把把这几个素材先分一下类啊。这里面呢是烟雾啊，看有两个烟雾，然后两个烟雾基本是这种砰这种小的这种爆炸的感觉。这两个小黑色的东西，它是蹦出来的这种小的像碎屑呀或者石块啊、木屑等等，类似于这种。这个我现在只是用了两个素材啊，你们在做的时候可以自由发挥，对吧？加几个其他的素材都可以，不只是这两个。那这个星星呢，就算是一个小的特效，对吗？我可能还要放第三个特效啊，有可能。一会儿咱们看一下。好，那么回到这根骨骼下，我们先给它分下来啊。这个骨骼里面，我们先做这个烟雾的特效吧。啊，烟雾肯定是要做成 mesh 的，做成网格啊，它要有一些网格的效果。我们如果想让这个网格效果更丰富一些呢，可以给它添加一点这种内部的这个线啊，可以对它进行一些扭曲，对吧？你可以添加一些点，不用写点也可以，边缘加一点，这样它在做网格动画的时候随便拽一拽，它的变化就会更丰富。这个也一样，添加一些点，这种点就随机一些了，没关系。好，这样呢，我们就可以，比如说打开，Mesh 在这儿，打开这个 Soft Selection，就可以。咦，哎，怎么回事？我刚才 Ctrl Z 了吗？天呐 Ctrl Z 了。没关系，再点几个啊。好，然后现在呢就能对它进行这样的操作，这样是不是就看着自然一些了，对吧？好，我们呢进入到动画模式，先做一个烟雾的效果，给它单创建一个烟雾啊，这个叫什么呢 ？Finish 吧，Finish。这个 Finish。好，先创建一个网格动画，选中这个网格。哎呦，这个界面时间轴怎么是这样的？能不能把它拽到右面去呢？哇，版本可不要弄错，4.1.07没错。tree 在哪里 ？close tree timeline，不是这个。挂了，先亮了。
好，我们先创建一个网格动画啊，网格动画，然后在第10帧的时候放大，砰这样的一个效果，然后改变它的曲线，曲线面板在 Curve 这一项，Curve 减速动画，砰，哎，这种感觉，砰砰砰，同时呢可以。最后一帧啊，稍微给这个网格一些扭曲。Mesh Tool， Soft Selection 调节一下，对吧？让边缘稍微的扩散一些，中间往边缘扩散一些。砰，啊，有点这种扩散的效果。然后呢，在这个基础上添加它的透明度的变化。好，这是其中一个，可能做的整体这个大小稍微有点大了，我把它缩小一点。整体如果做大的话，那么就是2帧全选，选中这个调整 Adjust 啊，一块缩小啊，一起缩小就可以了。好，这是烟雾啊，烟雾，第一个烟雾，然后再做另外一个烟雾啊，一样，创建关键帧，最后一帧放大，砰，对吧？尽量用这个软选择。软选择了，来这样进行一个拖拽的效果。同时呢，你可以加一点这种选择，只要复杂一点啊，复杂一点，可能就会有点意思。好，然后改成减速动画，先快后慢，同时调节它的透明度变化。好，这是2个烟雾，那么我们可以把它放到2个骨骼里，分别放到2个骨骼里啊，尽量还是分类啊，分类的话比较好控制。好，这个呢放到这根骨骼，它放到这根骨骼里。好 ，Continue。好，这个网格放到这根骨骼下，进入到动画啊，然后呢，我们把它复制2个。Ctrl D， 同时包含动画，复制2个，一共3个，看这样的，稍微错位放下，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呢，我们可以对它进行一些变化，进行一些，比如说骨骼的旋转呀，让它每一个有点区别，别都太一样。然后回到动画看，这样是不是就丰富一些了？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呢，把所有的动画打开看一下啊，在这个基础上，我们可以把每一个网格的扭曲变化稍微做一点点区别，别都让它们一样。好，然后是它。砰砰砰，在这个基础上呢，再进行一些细节的调节，就是让它结尾帧，结尾的帧不要完全一样，稍微差几帧。感觉左边这3个还是一样，是吧？为啥？差的太少了。这是这右边的烟雾，就前面这几个是吧？砰砰，哇，怎么回事？这个曲线变成这样，往回调一调。好，然后开始帧呢，起始帧其实也可以进行一些微小的区别啊，甚至你可以做这种镜像。当然，你第一帧镜像的话，最后一帧也得镜像啊，要不就扭曲了。哎，每个都不一样，对吧？这个咱们也做一个镜像。哎呀，这个键盘不好用。
好，砰砰 ，OK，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呢，我们可以把这些，这是啥？这是什么？为什么会创建这样一个骨骼？不管了，把这几个烟雾呢重叠在一起，然后我们看一下效果啊，哇，是不是很酷？对吧？砰砰砰砰，哎，太帅了！因为他们现在层级呢是，看一下啊，层级这个细长的烟雾呢是一直盖着这个圆形的烟雾的，所以我们可以稍微让它区别一点啊。Star 这个星星我们放到上面去啊，放到上面。两个这个小的碎屑放在这儿，然后这是6层烟雾，注意看1、2、3、4、5、6层烟雾，然后让它们有一个穿插，稍微穿插一下，砰，哎，这样看着就好看一些了，对吧？没有那么雷同，砰，太帅了。好，然后这个稍微转一下，因为这个我考虑的呢是建筑本身它的底座呢还应该是建筑基本还是下面小上面大下面大上面小的这种样子呢，所以，哎，这个怎么跑这儿来了？所以呢，我会把这个烟雾下面堆的稍微宽一些啊，这种爆炸完的感觉可能会更符合实际情况啊，这就得根据实际情况来调节了啊。其实我现在也不知道最后是什么样子，砰砰啊，我觉得在这个基础上呢，再添加一些小小的碎屑会更好。咱们就最后再加吧啊，最后先把这些调完啊。这是烟雾，这是一个空的骨骼，我们放进来。空的骨骼呢，绑定这个小的碎屑，小碎屑放到空的骨骼内，这是一个，这是一个。然后第二根骨骼放第二个小碎屑。好，这是几个碎屑，复制几个啊，复制几个，每一个都不太一样。好，你要有更丰富的碎屑呢，就把里面的图换掉就可以了。然后在这根主骨下再创建一个骨骼，又要用咱们之前的用了好多次的这个取消继承大法了啊，把这几个碎屑，把几个碎屑绑定到这根主骨下啊，这根主骨下，然后它里面的骨骼 scale 属性继承属性去掉啊。回到动画，砰！然后他们几个呢，蹦出啊，这几个碎屑，做一个这样的动画，蹦出，然后掉落。我觉得这个掉一点吧，对吧？他们起始的位置，把起始的位置大概调到这个地方去，砰砰。然后这几个骨骼呢，砰。就直接创建一个这样的曲线就可以了啊！哇，这曲线太可怕了，咱们就挑一根啊，挑一根曲线。他的贝塞尔的手柄去哪儿了？在这儿呢。哇，做一个这样的曲线。咦？这是 X 值，调这个 Y 值。砰，掉落啊就可以了。好，然后这个呢可以往下一点。咦 ，sorry， 大家用最笨的方法吧，这个曲线实在是太难控制了。
好，直接手动掉落啊，世界坐标，砰，哎，这种感觉，砰，砰，然后这个地方呢抬高一点，哎，砰砰，哎，这样的感觉，加上曲线啊，这个地方是减速动画啊，咱们知道然后下去加速动画，因为它是这个碎屑呢没有那么沉，所以它的加速动画往下飘的时候不用过于强烈啊。这是什么？砰砰，好，然后呢，添加旋转动画。这个旋转动画呢，就要每一个单独的去转一下了，只要不一样就可以。好，如果想区别大呢，我们就在曲线模式下，哎，给它们每一个的曲线稍微做一点不同的这个，这个这种效果，有的可以转的多一些，有的转的少一点。还有一个。就这样吧，好。然后呢，我们可以在就是这几个碎屑最后一帧，哎，受不了了，腿麻了。好，继续啊，我们做这个碎屑的掉落，然后呢，再做一个主骨的比例拉伸，就是这样。好，然后呢，把每一个这个碎屑掉落的高度啊，稍微给它做一点区别，有高有低。好，我觉得呢，他们也不能完全同时做这个动作，对不对？所以呢，每一个还是我觉得做一点点这个位移，对吧？稍微岔开一点，然后时间也不一样。其实动画做多了呢，就那么点小技巧，对吧？没那么复杂。动画呢是一个入门很快的一个工作。不行，地震还得起。我觉得现在问题是高度啊，这个高度也得调一调，不能每个高度都一样，所以它的起点也不能一样。当然，你也可以这么来调节啊，全都选中，调这个调整，这样更方便一些。但调完了以后，它的曲线会发生一些变化，再调一调。刚才忘了调一个重要的东西，就是最后它们要淡出，这几个东西一起来调吧。调完了以后再调位置，对吧？透明度的变化，砰，当然层级也要改一下啊。现在这些碎屑是完全盖住烟雾的，所以呢，我觉得这些碎屑应该是放到这些烟雾当中去。我就觉得所有的烟雾它是穿插着吧，全都互相穿插一下，这样看着会，哎，你看看这样是不是感觉就好多了？砰，
好，再调一下啊。这个初始帧是怎么回事？砰！好，最后呢是这个星星，我们看怎么把这个星星加进去。星星呢做一个小小的光效效果，跟之前那个砸地的那个小特效感觉应该是一样的。好，绑一个星星。好，复制几个，每个角度都做一点区别。一样啊，同样的方法，绑定到这根骨骼下。我们还是用取消继承大法，省事嘛，又省事又出效果。好，这几根子骨的继承属性去掉，然后爆炸，砰，出几个星星，砰。首先呢，我们把这几个星星的透明度啊，先做主骨吧，放大，砰，加速。我倒觉得，现在如果不去掉它的继承属性的话，不行，太大了。好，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呢，给它们添加旋转效果，每一个星星都进行一些旋转，然后呢，修改曲线，每一个都不一样。这个星星应该是对齐一下中心的位置啊，这种感觉。4个星星有点太平均了，感觉，所以再复制一个，复制一个呢，复制一个星星放到大概中间的位置，初始角度调节一下，中间这个稍微大一点，砰，好，然后它的旋转曲线修改一下。好，然后集体调节透明度的变化，第一帧到最后一帧透明度变化。咦，看这种效果。好，然后把它们的速度稍微调快一些啊，现在感觉有点慢。然后改变 star 的叠加效果，这一项改成相加，会显得亮一些。同时呢，在这个基础上，我们应该加一个光晕进去。光晕那张图是之前用过啊 ，Light 1这个 Light 1，把它呢放到星星的主骨里。星星的主骨是哪个 ？Light 应该放到这个，这里面。同时呢 ，Light 改成 Mesh， 然后叠加方式插槽啊，叠加方式改成相加，哇，这显得就亮多了，对不对？然后爆炸的时候给一个砰这样的感觉啊，因为这个它会随着主骨一直自己放大啊，所以呢，咱们就不用做这个 Mesh 的任何动画了，只要给它加一个透明度的变化就可以了。
好，然后呢，把这个星星挪动到放到这个地方，放到跟烟雾放到一起。哇哇，这个是房子好不容易造完了，然后爆炸了，砰！哇，太可怕了。好，你也可以理解为一个小的爆炸效果啊。是不是合适呢？我要跟我的建筑放到一起，一会儿咱们试一下。砰！这个有点太亮了，是吧？太亮的话，是因为，咱们现在所有的星星都跟这个也是把它们穿插到烟雾里去会比较好。我感觉这个星星呢位置有点移动的太少了，是因为星星离这个主要的主骨的中心的位置太近了，所以呢，我们改一下星星的位置，先把这光晕隐藏啊，星星稍微离远一点儿。好，把这个光晕调回来，看一下效果。星星的消失时间稍微晚一点点，拉长一些。结束时间也做一点区别。砰！好，我觉得再加一点点小的烟雾，效果会比较好。就这种圆的烟雾，复制一个复制一个放到这种地方，再复制一个放到这儿，做3个吧。做3个，复制一下，然后把它的就整体咱们调它的骨骼就可以都调小一点。不知道是什么样的，看看。砰！像米老鼠是吧？位置做一点区别。如果你有时间呢，可以把这个几个烟雾的图片也换一下，让每一个都不一样。现在我其实只有2张烟雾的图片所以看起来感觉有点雷同。砰砰！好，然后把这几个烟雾的时间也进行一下调节，也稍微晚一点，稍微早一点。好，现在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第一帧这个烟雾出现的可以就这样吧。我觉得第一帧可能不会看到这么多的烟雾，但是目前看起来效果还可以砰砰，然后建筑出现是吧？咱们把那个建筑放进来看看最终是什么效果。好，在这根骨骼先把我们的建筑哪里去了？看看做点动画容易嘛，在这儿呢。把这个拿进来，好，放到这个地方放到这个地方，它呢应该是被所有的这个素材都盖住。好，进入动画第一帧我们是看不到这个建筑的，所以第一帧是隐藏。
砰，爆炸到差不多这么大，建筑出现，砰，哇，很帅嘛，是吧？好，我们把它缩小一点，放到这个烟雾后面去，这种感觉就对了。砰，哇，太帅了！好，那这个就是咱们今天的，好，那这就是咱们今天的动画特效。好，今天咱们就做到这里啊！订阅、点赞，毛怪先生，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次再见，拜拜。